敌军还有30秒到达战场，碾碎他！晚点我也来一波番茄连招，咱这把来个猴啊！波兰剑出门。 谁说不让放的？不知道啊！哎，其实我也不知道为啥不让放。你说一些可以给我们带来快乐的东西，有什么不可以放的呢？真是的，我又没放这个人，他骂人咋咋地？我也不是说负面的传播这些东西，对不对？这有什么不让放的呢？真是的。 人生本来就很无聊，多一些快乐，对不对？点名了，点名了又咋的？他点名那是他的，这个人他的所作所为不行。我看看鬼畜，我又没说我们提倡咋咋地，对不对？我们又没说，我说你们这个要照着他学呀、啊，这咋咋地的。 又不说咱这犯一个犯错误的视频，让别人看见了啊！这是，真是的。你一级学的 Q 啊，算了。 草管来了，哪个草管？我都没看了，你来干啥来呀？哎呀，回家了。 呀，扣错了。啊，有个哥们搁那说：“哎呀，你没长脑子啊！你直播多少人看呢？你自己看行，给别人看不是？我让你看见什么了吗？你说我让你看见一些不好的东西了吗？也没有啊，对不对？你还追呀？你还追？你不死了吗？啊？”我看见了，我都没饭了，咋还有过来的？就是，你就别掰扯这个事情了。啊，行吧。你要放，咱们就遵守规定。你管人家规定这个是到底是为什么？你不用去研究这个事情。好的。研究它也没有用，对吧？既来之。警告就警告吧，警告那不让放，咱就不放呗，真是的。但我不觉得有什么特别大的问题，真是。哎，你还到我拼，兄弟，你有技能吗 ？A W A 加双 Q 不交闪，听话。真听话。你别跟我犟了，国不国家的，行不行？我也不是啥国家领导人，我也不是啥重要的人物，你别跟我犟了，我也不想跟你犟，兄弟，行不行？你别跟我在这刷屏了，我都不放了，咱这么地儿就算了。你也别跟我犟，你也别来带我节奏，行不行？
我一直都没说，他老跟我犟。你说我一直都没理他，他还跟我犟。你说这人烦不烦？别跟我犟了，行不行？别带节奏了啊！别在直播间谈论其他的问题，我们是游戏直播。你的猴子被塔姆打爆了，你别跟他硬打呀，打塔姆你慢慢打呀，着什么急呢？呀，这是啥意思啊？抽一下，在这儿，啊，死了，抽死。我这房管杀疯了，你说有的人他老搁那带节奏，就比如说咱打个游戏啊，你说打了半天，这波我说我没有闪，他说有闪，嗯，这个例子举的不好，等我重新举个例子啊，怎么举个例子呢？啊，比如说我们这把输了。输完以后呢，我们说，哎，点一波是谁谁谁的问题。比如说这一波，我说是潘森的问题。然后打完游戏都打完三四分钟、五六分钟，都开始下一把了，他还在那逼逼上一把的事儿。哎，上一把贼贼贼，哎，就是你菜，啊，就是你菜，咋咋地的，这很讨厌，你知道吧？你说我都不在这提，你老在这提，怎么玩了呢？那你说你这人，你不疯的，他一直在那刷屏带节奏，讨不讨厌？你说这样式的不给他疯了，你这能行吗？那指定的不行，那肯定不行啊！他就在那一直说，你不理他吧，他就一直说。哎，上把咋咋地，咋咋地了。你这不没了吗，兄弟？你技能都放了。哎，我扣咋没扣出来呢？
下来了，可以让他把技能放了啊。他这波打不过我们，他都没有技能。谁嘎达莱克了？我都没嘎达莱克，你敢嘎达莱克？还有这兄弟呢，说是哎呀，猴哥你别理他们了，你咋咋地咋地。其实我没理他了，已经。我们这个事儿，那个就此别过。其实我已经没理他了，你知道吗？完了，你一说，我又看见了，我又看见了，我怎么办呢？然后那个人他也看见了，然后你俩就会吵起来，我怎么办呢？我在中间我就很难受。你也别说我理不理他了，这个事儿我其实我都不理他了。我们以后的解决方案是什么？首先，有一个人在那里削钢，我们先把他封了。封完以后呢，封完以后呢，哎，你也我说两句啊，我可能会说两句啊，这个因为毕竟我看见了。那不在这儿肯定得说他两句，说完以后呢，你也别说猴哥你别理他了，不用，直接把他封了，那然后就消停了。一个跟头能翻十万八千里，我得下把打的，我再看一眼啊。俺的取经之路才刚刚开始。这波可以越塔，不行，这波不能越塔。哟，拉克斯 Q 一下 EA 再 A W 的平 A， 这个塞拉斯等一会儿，等他链没了 Q 一下平 A 抖位 A 闪现 A Q E， 这波闪现接风很细节啊！如果没有这个闪现接风，亚索是不会跟我们打的。这波啊，这波是在大祭城。这波我们在大祭城，而敌人在臭氧城，啊不对，敌人在地下十八层。下一件装备我们来一个九头蛇。你干啥呢？先别放 E 啊，等他放 R， 你踩他吧，我们把东塔推了。有没有兄弟看我那个 VGame 一键符文到底有没有啊？取经才是重中之重。
哎，想一想这波怎么打。亚索有盾可以打的剑圣，哎呀几个人来来来来来，先杀剑圣啊，再把拉克斯杀了，先抠一下这亚索，算了，抠卡莎吧，不着急上啊，这波不着急上，没有技能了，我们还是有点脆的，硬冲可能会死啊，投降。下一把了。